哎呦，个这是那么老大，是个的，嗯，啊，好像是。个吹空调呢，这大鸟窝在这儿，还里边还有鸟呢。看这鸟啊，哎，这什么鸟呢？在里边，好几个小鸟。个一会儿把空调拆了，对，像鸽子，拉的全是鸟屎。看这，这是鸟屎，拉了一堆。在那儿看，啊，那还有，这不就个子吗？哎，这什么个？这个不错。对，啊，它怎么搁这安了我？哎呦，啊，你看，看，走了，你等这空调搬走了，就是鸽子窝了。管那什么窝了？这地方好啊，跟房子似的啊，都不用盖房，下雨淋不着啊。行吧，行吧。是不是他家养的？这个鸟真会找地方，这个地方好啊。空调在这儿，一会儿给它拆走它，马上好制热用了。空调拆完了，看拉屎，拉这么老厚，还有个大鸟蛋，大鸟蛋。这空调下边全是鸟屎。哎呦，那屎都到这儿，啊！都这么深呢，拉的。哎呦，快呀！拿水冲一冲它，拿水冲冲。